朋友们好，我是李医生。西兰花呀，营养美味，香脆可口，深受人们的喜爱。特别是在呀夏天里呢，多吃西兰花呀，清爽不油腻，还不会长胖。但是清洗它呢，却是一个难题。在西兰花上面呀，有很多的小缝隙，像农药啊、虫卵啊、灰尘啊，都会附着在上面。要是仅用清水来清洗呀，很难清洗干净的。那么今天呢，李医生就来跟大家分享一个清洗西兰花的小方法。我们呢，先用剪刀或者是刀啊，把西兰花剪成小朵，当然也可以直接用手啊，掰成小朵。全部剪好以后，放在盆内，再往盆里面加入2克的食用碱。因为食用碱呢，可以吸附西兰花上面的农药。接着呢，我们放入2大勺的面粉，因为像灰尘啊、虫卵啊，都可以被面粉吸附掉。最后啊，我们放入1大勺的盐，因为食用盐既可以杀菌，还可以杀死花球中的虫卵。把这3样都放入盆内啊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往盆中倒入清水，水的量呢要没过西兰花，用手抓洗一下西兰花，很快我们会发现了水的颜色呢由白转灰了，然后再浸泡20分钟，这个时候呢就能看到水已经变得浑浊了。我们把水倒掉，再用清水啊清洗它3-4遍就可以了。如果大家也有清洗西兰花的小方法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分享，让更多的朋友学习受益吧。好了，看完今天的内容呢，记得帮李医生在视频下方点赞、订阅、点亮旁边的小铃铛，感谢您的支持。